号干扰了，博洛西斯运球，嗯，过来林志杰出现了机会了，好，行，走。刚才也介绍林志杰呢，上一场和辽宁的比赛是拿到了22分，嗯，那个而且那场球拼的也是比较凶，最后两个关键罚球啊，因为体能下降没进。错位，还是给到正面顾全的三分球命中。嗯，所以呢，萨林杰这个点呢。